大会戏曲是内地1962年推出的小刀会舞剧中的音乐。早期小刀会戏曲出现在胡金铨的龙门客栈中，后来成为周星驰电影中最常被引用的背景音乐。大话西游、功夫、西游降魔都有引用，也成为齐天大圣孙悟空登场的标志性音乐。打雷喽，下雨收衣服啊。哇，赌神原曲是 Europe 乐队的 The Final Countdown， 在体育比赛的关键时刻经常会用这首曲子作为配乐。用在赌神电影里面的是卢冠廷改编的版本，比原曲更霸气更有派头，音乐一响起你就知道赌神登场了。Number 3， 黄飞鸿傲气傲笑万重浪。原曲是《将军令》，源于唐王朝皇家乐曲，流传至今1000多年，后来被著名香港音乐家黄沾改编为歌曲《男儿当自强》，纯音乐为傲气傲笑万重浪。武侠与音乐在韵律前奏上的相生相应，呈现出一种绝无仅有、血统分明的中国武侠风格。此曲一响，你就知道黄飞鸿准备惩恶扬善了。Number 2， 乔峰《天龙八部》间奏曲。97版《天龙八部》中这首间奏曲是难念的经典变奏，这首音乐能让乔峰一跃成为金庸武侠第一高手，相信没有人会有异议。每次遇到危险，乔帮主就扛着录音机跑了出来，乔帮主一登场，所有问题那都不是问题了。Number 1， 古惑仔乱世巨星。这次自带 BGM 的可不是一个人，那是一群人。陈浩南几个人走在街上出现这段音乐，非常的热血，相当霸气，相信是很多人心中的回忆。那种古惑仔不可一世，看不惯就干的行事风格，这音乐描绘的恰到好处。那节目最后就一起来欣赏一下这首曲子吧，喜欢的小伙伴别忘了点赞关注，我是吴哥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我绝不需往后看，翻天覆地我定我写自我的法律，这空我闪烁眼光的野狼，天生我喜欢傲慢做本性，望仍然行失敬，哪管你万世巨星，这是率性，我任性，以天性亡命运命。